吃咖喱饭，就想说干嘛不早点做咖喱饭，就觉得这完全不会失败的感觉。哦，看起来好香。哦，你看它滑下去的样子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Sammy 姐。今天要来分享的料理是咖喱牛肉饭。平常我们在家里制作咖喱，就是把蔬菜炒一炒，加入咖喱块。那今天呢，我们会增加两个程序，炒蔬菜泥跟红酒，这样呢可以增加咖喱的香气、甜度跟浓郁感。接下来看看食材有哪一些。准备的材料有牛肋条400克、洋葱一颗、胡萝卜一条、节瓜一条、大蒜5个、苹果半颗、咖喱块半盒、适量的红酒。先，我们要来做蔬菜泥。我们把洋葱、跟胡萝卜、节瓜、苹果跟颗大蒜都放进来。蔬菜泥打好了，就是不需要打太稀，因为太稀水会太多。然后我们现在来炒它。首先，先加一点油，这样应该可以吧。我们把蔬菜泥倒进锅里，我们大概炒了10多分钟，然后水分就会都被炒完，然后蔬菜的颜色也会变成就是有点深色，像姜黄这样子的颜色。那如果你想要更香的话，你可以再把它炒得更焦黄，就是接近深咖啡色也可以这样。加上200cc 的水，主要是要洗锅子的那些焦黄的。把煮好的蔬菜泥倒入锅中，那我们要来煎牛肋条。牛肋条我们有先用盐抓过，然后用清水把血水洗干净，然后沥干。我全部都放了进去煎吗？应该可以吧。哦，好香哦！牛肉都上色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夹出来。那我们把煎好的牛肉拿出来之后，接下来我们要倒入200cc 的红酒。那这个红酒呢，倒下去除了洗锅之外，还可以把这个煎牛肉的香气带进红酒里。红酒倒进来之后，我们要煮2分钟。那主要是把酒精煮掉，然后留下香气。蔬菜泥的锅子，我们先要加水开始炖煮。大概要加1000cc 左右的水。我们先不会把红酒加进来，因为我们等一下还要捞那个肉的浮沫。把所有的牛肉放进锅里。好，我们煮了30分钟，然后牛肉已经软了。那刚刚在煮的过程中，我们有把浮沫捞起来。那接下来我们要把红萝卜放进去煮。节瓜的部分，因为它很容易就软了，所以我们把它放在最后再来放。把红萝卜放进去。现在要来调咖喱酱。首先，我们从高汤里面舀3匙。高汤到小锅子里，然后把咖喱块倒进来。然后搅拌均匀。好香哦，这个咖喱。
好，我们有把红酒就是再微微加热，然后倒进来这个锅子，继续搅拌。咖喱块都融化之后，我们就要把它倒进这个锅子里。我们大概已经煮了十分钟了，然后大概这样的稠度，我们就可以来放节瓜，把节瓜放下去。它看起来好好吃哦，而且刚刚试吃了一下，味道非常的甜。现在要来把咖喱淋在我们的饭上，看起来好好吃哦。你看它滑下去的样子。咖喱牛肉饭完成喽，耶！试吃时间到了。今天的咖喱超香，然后我刚刚在试味道的时候真的很甜，而且这一排的咖喱酱真的咖喱块真的很香。吃咖喱饭又想说干嘛不早点做咖喱饭，就觉得这完全不会失败的感觉。吃一下牛肋条，牛肉的那个软度刚刚好，有一点点的还是有一点点的嚼劲跟肉的口感，不会很软烂，我觉得这样很好。然后所以那个肉的味道还是很鱼，然后咖喱好好吃哦，所以这个饭很好吃，而且咖喱好甜哦。如果真的没有炒那个蔬菜泥的话，它的甜味会少很多吗？会，这是蔬菜的自然甜味，真的很不错哎！我觉得你们有机会做咖喱饭的时候，真的可以试试看炒蔬菜泥，就是这整个咖喱酱，好好吃哦！好吃到不知道说什么是吧？很浓醇香，而且。虽然我们刚好加红酒，但是其实红酒你也吃不出来，但它红酒的那个香气跟甜味跟这个咖喱其实融合的蛮好的。其实红酒煮过之后，除了留香之外，它还有一种隐隐约约的酸味。可是 吃起来吃不到酸，但是你会比较不容易腻。哦，对啊，因为其实完全不会有酸味啦。因为可能咖喱酱就是味道 很重，所以它其实跟红酒是不是融合的很好？那个叫做隐味。隐味。隐藏的味道。好深奥，隐味真的不错。我觉得就是在家里做咖喱饭，真的可以试试炒蔬菜泥跟加红酒，感觉很不错哎。不会，而且我觉得好像蔬菜你多一点，它会让这个咖喱的那个腻的感觉变少了，就是不腻。哦，红酒，重讲吗？那是红酒的功劳。哦，好，晶晶是纠正我，是因为红酒的功劳，所以让整个咖喱这样吃起来，就是不会让你觉得很腻口啊，或是对，就是因为很多咖喱就是吃久了，你可能会觉得就是可能很黏啊，很稠啊。那它虽然很稠，但它吃进去口里的口感是很清爽的，然后很香甜。咖喱饭真的超适合幼幼班或是新手的。然后在家里试的时候，就是试试看今天教的方式，就是炒蔬菜跟加红酒，你们一定会有很不一样的感受。耶！今天我又成功了一次，下次见喽，拜拜。